这种 flow 你给过，我觉得不行啊。拍子唱都唱错 ，say sorry。好像是 rap cut the cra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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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ut the crap， 哎，我觉得屌，但不觉得好听。你有点恶心。Let's get it. Let's get it. Yeah, cut the crap, please. 这种 flow 你给过，我觉得不行啊。拍子唱都唱错，我听到生气。Cut the crap, cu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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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he。我觉得屌，但不觉得好听。你有点恶心，好像是 rapper， 但我妈妈都会念 rape。我很有精神，工作时常常说好的，有时才有的，所以我牺牲时间做这个。喜欢听饶舌，但真屌 rap 还是觉得 what？ 什么我 play 我也会，就是对没意义的词汇，看我的 way never fake gonna break it never come back。你错我就是对，都不会醉，就是会有一点想睡，但是欲望让我提神，因为想电爆你们的灵魂。你个贱人，说人话见鬼，说鬼话的猪，你听，你什么东西就快要输，怎样？是不是非常凶，非常恐怖？没有就算咯。我说你为什么好像都唱同一种？不喜欢技术流，但是技术要有。想要偶像是我，但好像长得太丑，但是实力绝对赢你。加上你的朋友。Yeah, cut the crap, please. Cut the crap, cut the crap. 这种 flow 你给过，我觉得不行啊。拍子唱都唱错 ，say sorry。好像是 rap, cut the cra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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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ut the crap。哎，我觉得屌。但不觉得好听，你有点恶心。看那个歌词写很纯的，你看那个整天想着要涨粉的，你看强迫的关注眼神的你，就像我那想换尿布的外甥女。你们这些要么学院派，以为自己屌炸天，不然长很派。依我看，根本在 cosplay， 真的都不厉害，全部输给黄大千。有这种自信在，才让我傻爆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洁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，可是后来